雪糕加香菜。对，好吃哎！超不好吃的，超好吃。好吧，你刚刚拍的那个东西也好吃。我是蓝生鱼，今天来到了中立夜市。我跟你讲，拍一下哈，等一下哈，中立夜市比较重要。哎，好，好 ，OK。我跟你讲，很久有一阵子，就是我很常来中立，然后我每次来这边的时候，我都会到夜市最后面那边，然后去吃牛排。对。所以呢，其实我也没有好好逛过中间，所以我打算来这一次来跟你来做一个大挑战。毕竟合作了那么多年，从那么久以前的同事到现在还是同事，好衰哦。然后就是，妈的，就是呢，我要来跟你一个默契挑战。我今天呢，只要看到什么样的店家，我只要跟你讲说我要吃这一间，你就要猜出我要吃什么。那猜错怎么办？猜错的话，听说这里香菜很多啦。我靠，妈，上次去拍龙潭，我还很好心，我们是一人一次，我告诉你，就是因为上次没有吃到香菜，然后观众就在下面抱怨，然后说怎么没有看到我们互相残杀，这是你看到了吧？看我想要气话多好，所以一样是一人一次吗？没有啊。啊，那靠，那就他妈那张就是我会输啊，妈，我去找青蛙了。啊，好啦，一人一次，一人一次，一人一次。对嘛，要互猜啊。可是这个前提条件就是，比如说我说我要吃这间店，然后。我讲完之后，我要跟就是麦克风讲说我要吃什么。我要先讲完之后，一点作弊，然后先给观众看到，就是先让观众知道说我想吃什么。然后你点是我讲的那一个东西。OK。对，那毕竟就是我现在在减肥的之路当中，所以就是我们作弊是哦，不点哦，好啊，反正你吃啊，对不对？反正我们只是要点东西而已啊，对不对？好，那就废话不多说。好，我跟你讲，后面也是青蛙这边跟你挥舞。我有点害羞。青蛙在跟你挥舞啊。他刚才在偷喝饮料。我们汲取之前的教训，我们还是平日来。对啊，因为假日真的人太多了，然后又很挤。哎，那谁先？好，我剪刀手布，谁先剪刀石头布？你的先。哦，今天就没这么多人了。对，今天比较没有这么多人，但是要想一下我的第一个东西要吃什么。好想喝果汁哦，可是我现在有点不能喝冰的。为什么？我现在就是小红来。哦，注意啦，我好想喝冰的。西瓜汁哎，你没有办法喝哎，怎么办？可能会有报应。什么什么什么？我等下我要吃这个。黄色之间吗？对。我先告诉观众我要吃什么。我要吃腰子。好了，是不是？哇，这个有点难想哎，这个。以我对你的了解，你都喜欢吃那些奇怪的部位。我知道了。鸡佛。我要吃腰子。老板，一份腰子。这边有我的。这边有。哎，这很酷哎，它这是那个蛋，这是蛋对不对？你也可以加蛋呢。嗯，没关系，先不要。哎，不是啊。啊，所以我现在第一关，我就是现在答错了。对啊，我们累积到最后看总成绩。我想说，妈输一次我就要喝一个。没有，总成绩。哦，而且你也不是喝，有可能等一下找一个就是有香菜的料理，然后你要负责把香菜吃掉。好。比如什么？你酸。哇哈哈。腾腾的腰子来了，哇，好像很厉害哦，舒服哦，就想喝汤了。怎么样？这就是传统的味道。传统的味道。我告诉你，以前我阿嬷在煮腰子的时候，她就是像这样子，基本上不太会放太多的调味料。嗯，这才是真的补身体。但是因为有一些就是碍于口感，就是味道问题。所以还是很多人会放一些调味料来补充它本身的味道，但是如果真的要补身体的话，是不能放太多调味的东西的。对，然后但像我阿嬷自己在煮的时候，她油跟麻油就会放特多。这我是比较少吃啊，很大块这个。超厚的，而且它分量超级多哎。对啊。这间推耶。
这东西好像就是要吃新鲜的嘛，对不对？第一个新鲜，第二个就是它的熟度。如果会炒的老板的话，他就是会炒的像这一间一样，就是这样脆脆的，然后很嫩，很好吃。然后有一些呢，就是比较不会炒的，他们就会炒过头，腰子就会过熟，过熟的话就有一种老老的感觉，就不会像这个那么脆。所以这间超好吃，大推。我觉得超好吃的，你赶快去一个。好，嗯，腰子就是要吃这样子脆脆的，嗯、然后没有口感的，嗯，好吃哎，嗯，这就是好吃的腰子，不错，我觉得你开头选了一个还蛮不错的，我觉得这间还蛮不错的。好啦，下一间换你找了 ，OK， 待会下一个 ，Go Go， 好啦，就是要来认这一间，这一间好吃好吃好吃，我们下次可以来吃看它的鸡粉 ，OK 。好，下一个换你选了。对，我现在跟你讲，我们刚刚吃完那个汤的东西，真的有点热。对，我好想喝冰冰凉凉的东西。我找到，我找到了，这个超级古早味的感觉。嗯，我觉得这个最好吃了。现在新的那种我都不屑，就是这个鸡蛋糕啊，各位。这不用选啊。哎。哎，对耶，我选了一个完全不用选的，白痴哦。好吧，那也没办法，我就想吃啊。你心机好重哦，你这个人。明明是你自己选的。你看各位观众，我好单纯哦，我选了一个，单纯吧，但它不会。哇，就是这个味道。古早鸡蛋糕。对啊，就是要这个味道，没错。好香哦。旁边旁边，快点快点，受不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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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了。观众先吃。哇，这是什么？老板先吃小海豚呢？小鸟啊！哦，小鸟。怎么样？怎么样？我帮你吃就好了。哎，不是啊，我也要啊，你卖两份。我帮你吃就好。我买两份了。没有，可以啦。不要客气。可以啊。我先跟你说，你先给老板好好介绍一下，你介绍的好，我就给你吃。来，给你一块。你要介绍的好才可以吃下去哦。好，没问题。好。好，帮老板介绍一下，鸡蛋糕好吃。所以现在就是换我了，是吗？对啊、欸。可是我也找到了一个，就是你不用选择，然后就可以吃的东西耶。真的假的？真的。前面吗？不是。我换了。就是我刚刚那边看到有一个烤鸭。告诉你，我真的觉得这边不知道是不是因为听说台风好像要来了。明天就要来了。现在都没有什么摊位，然后我觉得有点失落。来，就给你一个福利啊，快点！怎样？哦，那就是只有跟我一样吗？只能点一个而已吗？对，烤鸭夹。真好。重点是呢，它上面有写它的饼皮是鲜奶饼皮，我觉得还是挺特别的。哦，很酷哎！哇，那就直接点啦、啊。啊，太棒了！好厉害哦。阿姨，不要退缩，你退缩了就大家都吃不到了。现吃吗？现吃。阿姨，今天是不是人比较少啊？摊贩也比较少。因为下雨啊。哦。阿姨说她在这边卖了30年了，她快要退休了，所以想吃的一定要赶快来吃。那我现在就废话不多说，我刚刚光看到她这个饼皮，我就觉得感觉好像很厉害。我先捏一块她饼皮来吃。我一般看到外面在卖的饼皮，是不是都有点像润饼的那种？好像是，对不对？对啊。它这个饼皮很好吃，很厉害。来，只给你吃皮。好酷哦！很滑嫩，对不对？很像那个馒头的口感呢，还是怎么样？不是啊，馒头比较扎实，它这个是有点更松软啊。我觉得像滑嫩的，比较会滑嫩的感觉。啊、好，直接吃喽。No！看一下，有，怎么样？好香哦，酸酸辣辣，软软 QQ 的口感，你是听不懂在讲什么？哎、欸，对，那你就不要懂啊。怎么样，好吃吗？很爽哎，感觉很爽哎，很爽哦，感觉很大口很多肉，就是它每一口你都吃得到肉，它不干，酸菜很爽，嗯。很不错，好，下一间换你啊，扣。跟你讲，我找到我的下一个目标了，来，在你的左手边。我帮你选口味是吗？对，没错 ，Super 鸟蛋。哎，我要先跟观众讲，我先跟观众讲，哎，有什么口味？梅子、芥末、柠檬、胡椒。观众，我要选的是胡椒。好了，我讲好了。
你拿起来撒下去就见真章喽。这是什么？蒜蓉酱。哒哒，打错了。我有四个机会吧？啊？我有四个机会吧？没有啊，为什么那么多？因为有四颗啊。哦，还有这样子的、哦。哒哒。到底。冰雹，冰雹，哎，没有这样四个机会了啦！为什么？他妈作弊哦！我刚刚没有说不行啊！哎，噗！嗯，很算哈。好吃，来分你一颗啦！不要，我想吃最后一颗。嗯，很脆。嗯，超脆的，超好吃的，这个还不错，超级牛蛋。那这几个口味，你最喜欢哪一个口味？你确定你要问吗？确定啊。那个酱油沾跟没沾一样，我都在吃蛋而已啊。好啦，不要说我对你不好，你想喝饮料吧，对不对？我这么好哦。对啊。那你不能喝哎。没关系啊，你喝。没关系啊。喝西瓜汁好不好？不要，你不要打这种悲情牌了。没事啦，下一个我选嘛，对不对？西瓜汁怎么样？还是你要喝绿豆沙？我想喝芒果汁。没有啦，骗你的啦。哎，不是说买西瓜汁吗，老板？啊，不是一人一个，你不刚刚选地瓜球吗？我就跑来买地瓜球啦。我都没讲哎。可以了，屁啦！你刚刚明明讲的，哎，你不要挖洞给我跳。没有录到啊，没有录到都不算了、啊，没有影片存证。这样不要这么心机这么重好不好？继续回来拍西瓜汁。他说他们有爆浆，感觉里面有藏东西，它会流出白白的东西。傻笑。它什么样呢？你自己看。一般的地瓜球插进去就觉得空空的，它这个感觉很扎实。要吗？怎样怎样怎样？有什么小不是 有什么东西跑出来吗？什么都没有，因为太烫了。还没咬到中心点。没咬到。来，怎样怎样怎样？到浆了啦，在这边。白白的那个。我以为是真的有那种喷射，然后会流出来的感觉。它照片就是这样子啊，会。我喜欢喷射啊。它没有喷射，让我有点小失望。那好吃的吗？口味？我自己觉得。哦，好哦 ，OK。地瓜球。OK， 地瓜球。我们自从你的第一关之后呢，我就是一直输到现在。后面选的全部都是单一品项。哦，对耶。好啦，其实我刚刚也有想吃一个东西。什么什么？我想要吃那个排骨酥。哦，好，我看，我先给大家看一下。然后我要跟大家讲，我想要吃排骨酥，没有骨头的小份。好，来，决定。没有骨头的排骨酥。然后呢？大中小。连这个也要？当然要。哦，它有特大、大、中、小，小的就好了、啊。好，1:1，一比一，答对了，答对了，哇，碎啦，看，终于哦，哇靠，最毒妇人心呢。对，买到了，终于让你猜对一次，厉害吧？哦，真的觉得今天有点可惜耶，摊贩好少。可是感觉周末来又很多人。对啊，很难选哦。我告诉你，但是我必须说，这边真的是我觉得算桃园蛮好逛的夜市。烫哦。Russian Pub。怎么样？怎么样？好香。香，好香，拆一块给我吃啊！好香。吃啊吃啊吃啊啊啊啊！你们要吃哦哦。啊，好好喝哦哦哦，好烫，好好喝。烫吗？不会。好辣，很烫，很烫，很辣，好辣！哦，你为什么娇喘呢？很烫！你为什么娇喘呢？好恶哦你！好喘什么？哎，好酷！而且还有腌一点那个中药的味道。对，很香，超好吃。如果要买的话，我建议大家可以买中大份。还回家配啤酒哇！对对对，超爽，这次超爽的。换我了，刚刚在旁边买排骨酥的时候，我就在看隔壁的饮料店。你又喝饮料，你刚刚不是买西瓜汁吗？喝完了，太渴了。
给你讲饮料，刚好该我了。我要那一间的饮料，请你帮我选一杯我想喝的饮料。我觉得你有点在找我麻烦，你要想一下他的菜单这么多，然后你要我从这当中，然后去选一杯你要的。对啊。各位观众，你先看一下菜单里面有多少东西。这么多哎，你要我怎么猜？我刚刚点一个最简单的给你，然后你出一个这么难的。OK 啦，我妹可以。Oh my god！ 空路康啦康啦康！什么啦？来啊，猜啊！很好猜啦，我是很好的员工，你不要忘记啊。你之前好像有跟我讲过，他们古早味的那个什么蛋蜜汁很好喝。所以蛋蜜汁。看吧，我就说我真的是一个很好、很好、很好的员工。你看蛋蜜汁这么大一个在上面，有没有？是不是？你刚吓到人。你看吓到人，你知道吗？这个人很大力的往后退，他想说要被拍进去，赶快闪掉。因为这台主持人太丑了。是对的吗？等一下，你刚刚说什么？没有，大咪子，对啊，答对，乒乓乒乓。怎样？怎样？那是杀小脸呐、啊！你那是杀小脸呐、啊！形容一下，形容一下。有点像蜂蜜芦荟的那种酸酸甜甜的对啊味道，但是。它就多了一个狗狗的感觉，就是蛋啊，这就是蛋蜜汁啊。啊，怎样？你有办法吗？还是你没办法？是还不错喝啦，但是有点甜。好 ，OK， 我觉得今天我们两个胃应该差不多了。嗯。该来残酷的总结时光了。刚刚总比赛是多少？2-1吧。对啊。那一进来我就已经先想好惩罚。靠呀！那是什么？就是猪血糕。看，猪血糕加香菜。对。靠！超好吃哎！靠！超不好吃的。超好吃。好吧。你刚刚拍的那个东西也好吃。啊？啊？我要一只猪血糕。哎哎哎哎！要吗？要吗？你要现在？不要！你不要再干扰人家，你是智障哦。Oh、就是要加香菜才好吃，这才叫猪血糕啊！猪血糕就叫香菜。真的，你看他还帮你压实，他漏掉任何一根香菜，那一根猪血糕就这样毁了。没有，就是这样才好吃。没有没有香菜的猪血糕不叫猪血糕。哎，付钱来。哇，要我先帮你试试看吗？好啊，感觉你好像很喜欢的感觉。我很喜欢啊，我超喜欢的。你很傻哎，前面没什么加香菜。你现在叫我帮你吃，说你笨还不成？靠！怎样？好吃的？嗯。Oh my god！ 靠，你现在前面那一头。哎呀，花生粉好香啊！你看前面那一头就是香菜。我要拍你啊！我让观众看到你进去。我会进去啊！我会啊，我会吃啊，我会咬一口，然后你直接把猪血糕拿到镜头前面给大家看。好来，我跟你讲，男子汉大丈夫就是一大口的那一种。不要那么多了，很重啊！好来 ，Ready Go！ 一大口哎、欸，你闭眼一大口啦啊啦，没有到一大口。我不敢咬，花生酱蛮香的。对对，我刚刚说花生真的很香。哎、欸，那、啊、香菜嘞？哦哦，不对，有了有了。没有，你今天任务处罚就是要把这香菜吃完了。我靠腰！你可以选择不把那个猪血糕吃掉，但是你要把香菜整个都吃掉。你可以这样。那神经病哦，当然是要把猪血糕吃完。哦。这个超多的，大大的抖 M 里的胃呀，挖呀挖呀挖，挖出满满的香菜，开出满满香菜的花，好空空空空的，我靠空空的，小小的花园里面挖呀挖呀挖，小小的种子开小小的花，可以吧？我不给啊，我有点想吐。你要不要承认你弱？你承认你弱，你这一块就不吃了。我弱啊！这样让我喘口一下。OK， 我们今天中立夜市解锁成功了，我又赢啦！噔噔噔
等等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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看这个女人，这女人就今天都没被惩罚到，那还有这么多的活力。要是她今天吃青椒，她就不是这个结尾了。好，给你唱哦，好吗？在大大的花园里面挖呀挖呀挖，大大的果子，大大的花。这个你会不会？哪一个？噔噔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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哇，他比你还会跳！我也忘记要怎么跳了。哇，还有彩蛋呢，太荒唐了。好尴尬，前面惩罚的不是我。